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定积分了哈，黎曼积分的性质。这里总共有9个性质啦。那我们这个先谈呢前面7个。事实上这个定积分哈，就是我们之前讲的那个黎曼河的极限，也就是面积啊。这个定积分的话是由黎曼河来定义的。x dx 哈，这个事实上是多少呢？实际上是 limit 哈 n 趋近于无穷大西格玛 n，就我们之前定义的，这是 limit n 趋近于无穷大，然后这个多少？这个是西格玛 k 等于1到 n， 它是 f 阿尔法 k 德塔 sk 啊。所以前面这些性质的话我们都用黎曼河来证明。我们看第一个就是说两个函数相加减取面积等于两个函数各自取面积再相加减。这证明也很容易。因为这个等于多少呢？这个事实上是等于k 等于1到 n f 呢阿尔法 k 加减 g 阿尔法 k， 然后乘以呢德塔 xk， 然后再取基线。它这个等于多少？这是等于k 等于1到 n f 阿尔法 k 德塔 xk 嘛，再加多少呢？西格玛 k 等于1到 n， 然后这是 g 阿尔法 k 德塔 xk， 那这取极限呢，就是这个积分了。这个取极限就是这个积分。第二个也一样了。第二个的话，只是说，我把这个东西把它乘以一个 k 就是说这个这个大 K F 呢，阿尔法 K 德塔 K 嘛 SK， 这个等于多少呢？我 K 可以抽出来了，所以就等于多少呢？这个前面写个大 K， 然后两边取 limit， 这取 limit 呢就是这个积分了。这个等于 K， 这个取 limit 就是这个积分嘛。所以 k 的话可以拿出去。以后的话，你就把这个看成是 sum 加嘛，西格玛，这个符号就是西格玛。西格玛的话，把它拉直以后，就变成呢积分的符号。第三个是说什么？说这一个函数嘛，然后你呢 a 积到 a， 就 a 积到 a 的话，就等于这一条线没有厚度的。那没有厚度的，那这面积当然就等于0了。第四个，第四个是说你从 a 积到 b 会等于多少？会等于负号从 b 积到 a。那为什么这样因为我们取黎曼河的时候，这个是 x0嘛，这是 Sn 然后我们是从什么呢？从左边分割到右边嘛，然后这个假设是第 k 减1个分割点，这是第 k 个分割点。那我们这个德塔 xk 这是 xk 减掉 xk 减1嘛，这个是大于0的。但是反过来，如果你从 b 积到 a， 我们这个德塔 xk 就小于0了。为什么？因为现在b 这一点是 S0 嘛 ，a 这一点是 Sn， 然后那个分割点第那个 k 个分割点是在呢第 k 减1个分割点的左边所以这个时候的德塔 xk 这是呢小于0。这一点减这一点就小于0嘛。所以的话你积出来的面积当然是小于0的。
哦，只要是这个高的话是大于0的话，哦，这个 f 呢 x 的话如果大于0的话，那你从这边记过来当然是小于0的，所以当然会插个负号。好，再我们看第5点。第5点呢是说哈，我这个函数啊，我从 A 记到 B 啊，会等于多少呢？会等于哈，从 A 记到 C， 假设 C 呢是在 AB 中间，再从 C 记到 B 啊，这一看就晓得了。整块面积呢就等于这块面积加这块面积事实上你 C 也可以在外面。C 在外面的话是什么情况哈？你 A 记到 B 是这一块嘛，等于多少 ？A 记到 C 是整块，从 C 记到 B 呢再扣掉这一块，整块再扣掉这一块就等于这一块，所以这个还是对的，无论你 C 在外面或在里面。好，再来我们看的第6点。第6点的话就是说函数值如果是常数，就是 f 如果是1的话，那么你呢，从 A 记到 B， 就等于这一块长方形面积嘛，就 b 减 a 乘以1了，b 减 a 乘以1。好，第7点的话是说，如果这个函数值是正的，A 到 B 的函数值都是正的话，那积出来面积当然是正的了。再来的话呢，还有一个那个推论，这推论是说第7点的推论是说这个如果f(x) 小于等于g(x) 的话，那么这个什么呢 ？A 到 B f(x) dx 就会小于等于多少呢 ？A 到 B gx dx， 这一看本来就会了，那事实上你可以用这个来证，你就把什么呢？把这个拿过去，就 gx 减掉呢 fx 这个每个地方都大于等于0了，那就把它积分嘛，我的 gx 减 fx， 把它积分 dx 从 A 到 B 嘛，这大于等于0，利用这个性质，然后你把它拆开来，利用这个公式把它拆开来，就得到多少 ？A 到 B gx dx 把这项移过去嘛，就大于等于多少呢 ？A 到 B， 然后再 fx dx， 这是第一个推论。好，第二个推论是说你把这个什么这个的话呢，是像那个三角不等式的，这其实的话呢是类似于三角不等式。dx 这小于等于多少呢？小于等于这个是 A 到 B 了 ，f 的 x dx。这个什么意思？这个意思是这样的意思就是说，比如说你一个函数是这个样子，然后的话这个什么意思？这个是说你把这些面积全部加起来，比如说从 A 到 B 嘛，这个这一块面积这两块面积加起来比它小，所以你积分积出来这个积分出来是负的，然后你再把它加绝对值，就等于这块面积减掉这两块面积但是这个的话什么呢？这个是先把它取绝对值，以后再把它取面积，所以这个做出来的话等于你把它取绝对值的话变正了，等于是这3块面积相加，所以这个当然会大于等于这个。